随着中国精准扶贫于2013年在湖南湘西花园县18洞村启航，十年来，中国实现了从农村人口全部脱贫到大步迈向乡村振兴的人间奇迹。十八洞村也由精准扶贫首倡地化身为乡村振兴排头兵，其发展经验成为外界关注的焦点。在十八洞村党支部书记施金通看来，该村之所以能够在精准扶贫和乡村振兴中保持强劲的发展动能，离不开实事求是、因地制宜、分类指导、精准扶贫理念的指引。在这过程中，十八洞村把准脉搏，充分应用好国家相关政策，激发村民内生动力，共同干事创业。十八洞村呢，根据实事求是啊，根据自己能发展什么，发展自己的这主导产业，山泉水呀、山茶油啊，还有等等，我们还有这苗绣啊、腊肉等等，我们蜂蜜这些呢，产业呢不断的巩固起来，啊，不断的发展起来。我们集体经济收入呢，从去年已经达到了380万。人均呢，收入呢达到了23,505，所以呢，我们十八洞村现在的老百姓的，腰包鼓起来了，精神面貌也更加好了。施金通表示，巩固脱贫攻坚成果，实现同乡村振兴的有效衔接，关键在于留人才、聚人气、多学习、开眼界，其中聚拢人才最为重要。他认为，从书写到造血，乡村振兴驻村工作队只是开了个头。在工作队奠定发展基础以后，关键是要把年轻人吸引回来，让农村这片广阔天地成为他们干事业的平台，发挥年轻人的活力和干劲，成就自身的同时也富裕村子，从而形成良性循环，留住一代又一代的年轻人，使乡村始终保持发展活力。一个村子还是要有人，特别是年轻人，如果这个村子没有年轻人回来的话，这个村子就没有活力。那么第二个，有了年轻人回来以后，这个村子呢才有吸引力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年轻人回来以后，他要干事，村党支部你一定要给他平台，那么工作队离开了以后，这个产业事业还会继续蓬勃的发展。施金通说，每一个村子都有自己的优势，只要实事求是、因地制宜，充分将其发挥好，壮大村集体经济，就能创造平台，吸引年轻人回来，为乡村振兴培育源源不断的后备力量。以十八洞村为例，尽管土地资源匮乏，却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资源、文化资源及品牌资源，因此十八洞村在发展生态文化旅游业的同时，利用品牌效应发展飞地经济，整合周边村子甚至一些外省农村的资源，办起矿泉水厂和各种农业合作社，辐射带动共同富裕。那脱贫攻坚以后，十八洞村由原来的书写变到乡村振兴的造血，那么造血以后，现在十八洞村还可以输出去，不仅仅是十八洞村自己富裕了，那么十八洞村还要带着周边的一些村子共同化、共同富裕。那周边的村子他们有资源，十八洞村资源禀赋也比较少，所以呢，通过十八洞的这种品牌也好，还有十八洞这种经验也好，把周边的一些资源把它合理的利用起来啊，从而实现了带动更多的村和十八洞一样的共同走向富裕。